2011年1月24日的早晨7点，31岁的汪正年在给摩托车做最后的检查。摩托车是2年前花5000块钱买的，今年能按时回老家过年，就全靠这辆车了。一到春节，火车票就难买，汽车票就涨价。这一次，他和妻子、哥哥、嫂子决定骑摩托车赶回千里之外的贵州老家。出发的这一天，距离农历除夕还有10天。为了记录汪家的这趟回家之旅，我们在他的车头和头盔上装上了摄像头。汪正年在广东肇庆的建筑工地上做混凝土工，天气好的时候，他1个月能挣2000块钱；天气差的话，1个月不超过1600。为什么选择骑摩托车回老家？汪正年算了一笔账。因为现在这个车费这么贵，2公婆来1000多块，骑1000多块，也需要2000多块钱了。我开摩托车来，2公婆就是300块钱左右嘛，一起来600块，那我1年出外打工，1年回去一次，我不是要省1000多块钱吗？加码是吧？这个是什么？摄像头啊？摄像头。摄像头。看一下啊。开回去吧，看一下这个东西。这边开，这边漏。贴上里边的了，挨个里边，挨个里面2蚊了，啊？2蚊雞，好點先？2蚊。我这一块，这个没这个。你说那个贵的现在不用收费了吗？收费站的出口处设有简易的休息站，有不少摩托车手在此歇脚。但是汪正年并没有逗留的打算，抓紧时间赶路要紧。耳边的风呼呼地刮过，汪正年的摩托车开得飞快。妻子彭双琴坐在后座，双手紧紧抱着他的腰。就这样开了很长一段路，汪正年突然感觉到身后的手慢慢松开了，他急忙停下车。你走了？我去走了。啊？在哪呀？在哪呀？我呢？啊？我那谁？妻子彭双琴有些昏昏沉沉，汪正年心里不免有点担心。这才刚刚上路，321国道算是比较好走的一段路，少有颠簸。妻子彭双琴该如何应付之后的行程？他能撑住吗？汪正年心里没底。虽然是3辆车结伴回家，但汪正年他们在骑行中几乎没有交流。
为了防风防寒，每个人都用帽子、围巾、头盔将自己包裹得严严实实，开口说话变得非常困难。只有在公路旁停下休息的时候，大家才顾得上说说话。这么一点点木了哈。阿弟跑80吧？你呢？我跑68噻。这段是有很大的路，这慢慢开走哈，走慢慢走。天气渐暗，哥哥汪长军提议再停车休息一下。汪长军他说自己个头高，长时间匍匐在位置较低的车头上，前胸被压得很疼。还后面。他不由担心起接下来要走的夜路。夜里的小县城，灯光照明都不充足，对于骑摩托车来说，看不清路是十分危险的。出于安全的考虑，加上又冷又饿，一家人决定遇到有吃饭住宿的地方就停车。就在这坐了嘛，你赶到合作这一下太晚了，都没得电了。想问下子，我就问下子。没有省电空调、电视、还有窗户。行了行了，反正我们开一间场地，就不要把我们几个人住就可以了。这样子吧。啊，对对，反正是2个床嘛啊。反正是2个床就可以。在最上楼推开是吧？哦，是的。我快点走了，我还有个去哪里？你们这也打个发票，然后我们是在这里安不安全的啊？假如被人放在这里，被人偷了，然后我们就找你负责。行好。店老板的口头担保让汪正年心定了不少。摩托车是他们最贵重的财产，也是可以回家的唯一依靠。对汪正年来说，丢了什么都不能丢了他。叫冲凉油了啊，沐浴露，我的这头没有人送是牙刷，没有人送包洗发精，不是洗这个洗发精，这个都是送的这些。爸爸吃这个头什么？也是吧？杨树过去就是那个桂林了，就叫那个桂林了。桂林过去是那个龙胜，龙胜过去是那个那个通道是通西处，那个通道过去是那个晋州，晋州过去是锦屏，锦屏过去到那个天柱了，天柱过去就是那个三会，三会过去就是镇远那一个乡区了，镇远呢就到我们那个县城了，整个县城就不用经过那个贵阳啊。漫漫回家路，汪正年和亲人们还将遇到怎样的惊险？雨雪天恶劣的路况。咦，我叫你下来，你不想洗？哎，可惜太好了。路障频发的摩托车，前方的路变得无比坎坷。他们将如何面对一切的困难，平安回家？稍后请继续收看《1350公里回家的路》。